吃早餐跟午餐，这是今天的早餐，然后这个是午餐。喂 ，Hannah， are you okay？ Yes. Are you alive？ Yes， I'm still alive. Oh my god！ 我想要跟你确认一下，就是。顶吗？顶吗？我现在可以，我讲广东话还是广东话？你可以讲广东话，你可以讲广东话。不，我想先用国文说一下。OK， 其实就是因为。今天份的快筛，其实我那天才跟我妈讨论，就说我其实自己做快筛也不知道到底是不是有真的采到有用的检体，你知道吗？就自己做快筛的准确度到底有多高呢？因为之前给那个医护人员戳都会很痛嘛，然后我就在想，哇，我上次做 PCR 的时候，真的觉得它戳到了我的灵魂，你知道吗？我眼泪都快要掉下来了。对，那你自己戳当然不会戳到那么重嘛。所以我常在想，那到如果没有戳到那么重的话，我做的这个 test 到底准不准确呢？我今天早上已经做了一次 PCR， 所以这是我第二次戳鼻子了。今天像我妈的鼻黏膜就比较薄，所以如果她做太多次快筛的话，就会很容易流鼻血。的时刻，安全。Tell it in a letter, stamp and mail it out. We did our best, couldn't have done better. I think we should be proud. But you held me down when I was living up. Back and forth, but never together. So I'll stand up and walk out and make my way alone for now.超级大爆好的，哇！但是我隔着那个窗户都可以感觉到外面有多么的热。那我想给大家看，我今天绑了一个非常非常圆的丸子头，有点被自己感动到。对于现在可以留在室内这件事情，我的心还是非常的感恩的。就是我明天晚上过了晚上11:59就可以出去了。不知道为什么我隔过14天，隔过21天，也隔过7天，可是这一次的7天是我觉得最难熬的一次。我不知道，我觉得时间过得好慢哦，不知道为什么。我出关之后的行程已经慢慢都排满了。哦，又有一架飞机飞过去了，这个是飞走还是飞过来啊？飞走吧，拜拜。有鉴于这几天的伙食还是太不怎么样了。刚泡了一个燕麦，因为我去年做健康检查嘛，然后就说我的坏的胆固醇的那个数值算是在边缘，所以我是不太吃早餐的人啦。就你们如果看我以前的 vlog 就知道，其实我很多时候我早餐可能就只是喝一杯咖啡，或者就吃的很简单这样。对，我是一个早上起来不太会有食欲的人，因为我那天在 Panda Mart 上面为了要凑免运，然后我就开始在翻到大燕麦片，我想说健康的东西果然很大机会都不怎么美味。That girl is the one I wanna be with. Didn't know it till she was already leaving. On a train going south to night. 但是现在不知道把眼睛放在哪里呢？是要看我，还是要看外面的夜景呢？现在时间是晚上9点，我下班了。
然后我想要小小的吐槽一下这个设计，就是它是一个非常我示范给大家看，我看到，因为它的水就只有一种的那个力度，力度，像它的楼顶就很高，所以你洒下来的时候就真的很容易喷的到处都是，你知道吗？我也不知道，但是我没有很喜欢这个设计耶。但反正这也不是我家，好像也不用太在意。住酒店，我的脸都很容易会出问题，我不知道为什么。大家有看到我真的长了两颗痘痘，还刚好长在就是这个叫什么嘴唇的上面。怎样？是怎样？是怎样？是怎样？你告诉我啊！我真的很容易，只要住酒店住几天，然后就会长痘痘。刚刚呢，本来想要来录 podcast 的，但是我发现我忘记带那个转接头，所以我现在这个麦克风没有办法连接到我的就是电脑里面。就到头来，我把这个麦克风从香港搬回台湾，再从台湾搬回香港，我还是没有录到任何一集的 podcast。你看，这个是人的惰性，你知道吗 ？Procrastination， 就是我。大家以后真的不要说我好像很 organized 还是怎么样。没有，你们看我的拖延症，我已经几个月没有上 podcast 了，真的是有一点害臊。不过我现在来做一件非常令人兴奋的事情，那就是因为我现在在跟伊言规划我们就是今年下半年的一些行程。对，我们有一些就很早就定下来的 travel 要进行，所以我现在要准备订机票，然后订我们两个回香港的隔离酒店。对，我现在在隔离，然后我再订下一个隔离酒店的酒店。This is my kind of Friday。其实我蛮想知道大家星期五晚上都在做什么的。你们是那种星期五一定要出门吃饭，或者是出门有聚会才觉得一个礼拜有结束的人呢？还是说你们要回到家然后做一只米虫才觉得周末来了？这东西当然没有绝对啦，但是我还发现有些人真的是每个礼拜都在聚会，我觉得好厉害哦。我这次回台湾的时候有学到，也不是学到，就是我这次呢就是安排了很多跟朋友见面的聚会，那这些朋友都是我自己真的觉得相处起来很舒服的。但是可能一两年前，我是连主动去约人这件事情，我都会觉得很有负担的。然后这次我就是见了很多比较 close 的朋友，然后就忽然觉得我好像没有那么抗拒跟人家聚会或是聊天这件事，甚至我反而会有一点点就是兴奋的感觉，兴奋跟期待的感觉。不过这当然也仅限于我觉得相处起来舒服的朋友啦，对。我现在这已经算有进步了，我可能周末三天我可以有一到两个 schedule， 可是我看我有些朋友他真的是周末三天都不断的在外面可能吃饭或者是玩，我真的没有觉得这样不好，可是我真的觉得很厉害，因为我光看他们的 story 我都觉得哇，你这样整个周末也太累了吧，你这样星期一怎么还有力气上班呢？但我知道，然后也相信一定有人可以借此就是获得 energy， 但是对我来说这件事情很神奇，所以只好奇你们是哪一种人。最近这半年吧，对于社交这件事情的改观，我发现我慢慢的可以从对的社交里面去获得一些能量，朋友相处这件事情会让我觉得很开心，我觉得这是我这大概半年来最大的转变吧。这个之后再跟大家说。就是不然我已经可以预见应该蛮无聊的，所以辛苦大家的眼睛，也辛苦大家看到这里了，希望大家都有一个美好的星期五。虽然说这支影片播出的时候不知道星期几，希望大家星期五都很快乐，好不好 ？Cheers。Is this what it means to have growing pains? Never come out the way you went in the same. Just as diamonds shine from pressure, babe. You don't know true love until you're